我们必须把敌人在这里解决掉，哪怕需要我们舍身。 所谓的完胜吧。 总算顺利守住了城寨，这也是多亏了你啊！我们去攻陷那里，弟兄们，打起精神来！准备了，向前冲！赢了，赢了！您真是武艺过人，我也要向您学习才是。
里已经是我们的地盘了。好，立刻展开防御阵型，迎接即将来临的。战斗时的节奏一丝不乱，犹如悠然流淌的江河。发起了袭击，但我们的事态还……算了，学员前往迎击，绝不能将这些军粮让给孙吴。兵器部队准备攻击，将敌人一扫而光吧。
已经无力抗衡，只能将自己的命运和这座城寨交到你的手上了。停止攻击，我愿意投降。真是武艺过人，我也要向您学习才是。赵岩大人身旁了，准备了，尽快通知他，吴军出现在了山路上。